最近大家肥牛吃多了，来点清淡的，等水沸腾了再加入食材。调味里最关键的就是这勺黑胡椒，零入蛋液，剁好的鸡胸肉简单调味，用菜叶来包鸡胸肉，就算吃到撑也不会胖。水开蒸15分钟，不爱吃香菜的可以不用加，搭配着灵魂蘸料，味道真的非常好。最关键的，随便怎么吃都不会胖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